兄弟们好啊！在下野钓硬挺之王，今天已经是硬挺第83天了，早早的一天又开始了。趁着早上风小，先清清库存呐。昨天空军了，今天必不可能空军了。今天要准备往阳面拿一个钓箱，然后上那边看能不能钓着。大概就是那个位置吧，那个位置有阳光感。试一试，先把饭热一下再去吧，先吃口饭，要省了一会儿还得跑回来做饭。我这米饭昨天晚上搁大米里埋的，看能不能冻着。完了，锅盖都冻着了，梆梆硬啊！饭里边加点水，先热一下子啊。吃完了，兄弟们，拿装备，拿个坐垫，拿一副纸线，把这个5.4米鱼竿拿着，出发了。今天阳光还挺足，这岛灶气温有点回升了。现在就你这温度，啥时候能封湖啊？我啥时候能冰钓啊？没好这一天，好不了，我告诉你。注定今年是钓不着鱼了，看看2023年能不能钓着吧。这2022年是我钓鱼生涯中的一道坎儿啊！从开春到现在就没怎么钓着大鱼，也没怎么钓过多的时候。去年的时候还钓的挺好的，大鱼小鱼都能钓着。今年完了，哎呀，动手啊，哇，没有知觉了，老冷了。就在这个位置了，这是水头，浪肯定小。我看里边多深吧。再拿一根杆架过去。那画室送我这根杆架，我还没用过呢。质量瞅着确实不错呀，给你们看看，给我这个超网杆挺有意思的。一开始以为是鱼竿呢，那怎么研究怎么不对，这两头怎么都是堵死的呢？这头是堵上的，完了这头也是堵上的。你看，搁这捅过半小时啊，我才知道这是一个超网杆。把后边这堵拧出来，里边还有一段，给它拔出来，然后这么对接插上就行，好像那个冰居鱼竿差不多，嘎嘎硬，嘎嘎轻。但是我今年基本上就告别超网了，我没有信心再钓着鱼用超网的时候了。进帐篷里把那个鱼绳啥的拿了，充电宝。天冷啊，手机一会儿就没电了。完了，兄弟们，这没等钓呢，我刚才回来前一不小心踢鱼竿上，鱼竿让我踢折了。这倒灶不？第二节折了。哎，白瞎了，白瞎了，白瞎了。可能天冷冻的鱼竿也脆，一不小心一脚就踢折了。哎，我是废物。哎呀，真闹腾，又回来跑了一趟。这还有一根5.4米的海内无双，用它吧，这杆子也不错。这还是朱青我好大哥跟着设计的，指定能上鱼啊！用这个鱼竿，兄弟们，钓箱里浇点水，把雪化掉。开始了，兄弟们，这地方水深不到3米，比那边稍微浅了一点，但是应该没问题。这会儿阳光足，我看今天能不能上鱼啊？红虫没有那个好的了，直接搁撮饵钓吧，也不打窝了，就这么抽吧。我看看怎么事来，搞里头，希望能有钩啊。抽了30多杆子，没有口啊。回去拿点肉，拿了点冰冻那个红虫，给它扔水里化一下，肉留着晚上吃饭，红虫留着喂鱼，把肉先搁水里。兄弟们，这怎么的了？今天呢？刚才甩大边的时候，鱼钩刮后边树上了。这个竿梢又干折了，我这鱼竿啊，这么几个小时就获下2根，这咋整啊？没有5.4米鱼竿了，这咋整啊？怎么办吧？刚才甩的时候鱼钩勾树上形成负角度了，一下给这前节都干劈了。这不是质量的问题，这是我操作的问题。白瞎这鱼竿了，白瞎了。在水边蹲了半小时啊，终于想着一个好办法。金牌这个断的不是2节吗？那个无双断的是1节。我把金牌这个1节上到无双的顶不就完事儿了吗？虽然说调性肯定是变了，那没办法了，对付钓吧，钓白条还没要调性，有竿就行呗。把这个报废的竿梢拿出去扔了，不要了。今天是有灾难的，把金牌这个好的给它插里边，这不妥了吗？我真是个大聪明，兄弟们，这把得好好操作了啊！今天嘛损失1000多呀，这2把竿多少钱？明天厚脸皮去管他要2节配节吧，没办法了。哎呀，黑豹来了，来让我摸摸你来，你别舔我，别舔我，摸摸你就行。还是黑豹听话的，那雪豹一天跟冤种似的冲我叫，你等着你啊！大哥跟我说的月底才能封湖啊，现在水温还是高，等月底水温降下来，自然就封湖了，还得20多天呢，挺难靠啊。难道还得水20多天视频吗？我不想水视频呢，兄弟们。这次就挂红虫了，看看能不能钓着白条。钓个白条，我今天都能高兴啊，真是还行啊，就稍微短了一点，但是一样能用。看到一种
芬芳，就像好好睡了一夜，直到天亮。又能边走着边哼着歌，用轻快的步伐。沮丧时总会明显感到孤独的重量，多渴望懂得的人给些温暖，借个肩膀，很高兴一路上我们的默契那么长，穿过风又绕了弯，心还连着，像往常一样，最初的梦想紧握在手上。没有口啊，再换个地方，我上那边试试。咱得整一条啊，咱得整一条。上那个公厕那台阶下看，我就不信我钓不着了啊！今天要钓不着一条鱼，我都不带睡觉的，兄弟们，就是这么犟。这个位置怎么样？有草，有阳光，而且边上瞅着还够深，就这儿了。这水深跟那块差不多啊，就是这边风有点大，有点顶风啊，动手啊，再往里抛一抛。怎么事儿？挂底了，有草地方有点挂底呀。这块抛竿属实有点费劲呢啊。这正顶风啊，不管了，先给它扔这儿，反正也没口。我去上别的地方溜溜达，看能不能找个好钓位。溜达之前还得清一下库存呢，减少一下体重。咱们上岛那边全是朝阳的地方啊，看那边能不能有好地方。这边一个脚印都没有，看着没？那几棵树啊，长得真漂亮。你看这后边这个建筑都是泰式的，一般地方都看不着呢。再看一眼，哎呀，真漂亮。这边赶上供电了，回头再看一眼这供电，哎呀，真漂亮。哎呀，这边太阳真足啊！这边阳光确实挺足啊，挺暖和。就是水面太大了，风太大了呀。这雕像的脖子怎么的了？这是接过应该是。这么大水面能好钓鱼吗？瞅着都是大浅滩呢。这地方春天用滑漂钓大鲤子肯定行。现在好像是够呛，不行啊，没有啥好地方。回去吧。我们的默契那么长，穿过风又绕了弯，心还连着，像往常一样，最初的梦想。这鱼竿怎么掉了呢？是不是有鱼咬拽的？是鱼啊，是鱼啊！我看怎么事儿？求求你是鱼吧，给我来个大鱼！我求，有鱼，但不是大鱼啊，是白条。哎呀，妥了，兄弟们，终于整一条啊！别管是我咋整上来的。差不点空军了，今天终于拿下终于钓一条啊！虽然是白条，兄弟们，终于钓一条。又钓了1个小时，没有口了。3点多了，马上太阳落山了，把这点面食不要了，都打里边大锅子，看看明天能不能有效果。搞里头回去做饭，把早晨换那点排骨放锅里，给它焯下血沫，放点料酒里边，先给它扔这块。回帐篷把我豆角拿出来，我蔬菜全都放这里边了。把焯好的排骨捞出来，把锅刷一下子啊！我还是比较爱干净的，锅里必须让它干净了。起锅烧油，油热下入豆角，这豆角也没洗也没掐的，想要动手就这么地儿吧。给它炒断生了啊，变颜色，这种状态差不多了。下了1袋大酱，排骨炖豆角还是我感觉搁酱好吃，放盐反而没有那个味道了。排骨搞里头，来点生抽，来点蚝油，鸡精调味，再来点味精增香。OK， 再放了一点点糖，最后再来点王守义，加水没过豆角，扣上盖20分钟。Later。OK 了，饭也好了，哇，饭放在豆角里了，开饭。开饭了，兄弟们。吃饱了，兄弟们。外边天又黑了，啥时候能冻冰啊？啥
啥时候能冰掉呢？现在真是没有口了。明天见。